京剧是中国五大戏曲剧种之一，被称为国粹。2010年，京剧被列入联合国人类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作名录，成为传播中华传统文化的重要媒介之一。清末，京剧传入台湾，在台湾它也被称为评剧。国民党败退台湾后，听京剧成为不少台湾老兵排解乡愁的文化寄托。如今以李宝春为代表的京剧名家在台湾创作新老戏，也就是在中华传统京剧基础上创新作品，延续着京剧的香火。然而在台当局去中国化的环境下，传承京剧这一路并不容易。李宝春甚至用挣扎来形容，他说，在老祖宗留下来的根脉舍不得丢，更不能丢。台湾是他的试验剧场，他要在这里把这门传统艺术坚持下去，创作出新的作品，再带回家给大陆戏迷们瞧瞧。2019年4月，台湾京剧名家李宝春又回北京演出了。李宝春是我国台湾地区京昆的代表人物，今年恰逢原北京京剧团排演《赵氏孤儿》60周年，也是其父京剧名家李少春诞辰100周年。李宝春这一次决定带着他改编的《赵氏孤儿》回家。年近七旬的李宝春风采依旧，在新老戏《赵氏孤儿》中融入了他对人性的观察，以全新的结局书写了烈士忠义，赢得满堂彩。我的《赵氏孤儿》，我就一定要到北京、上海去演。如果能够得到咱们内地、大陆的内外行的认可也好，那是非常重要的。坦白讲，这根还在大陆。李宝春是河北人，出生梨园世家，祖父李桂春、父亲李少春、母亲侯玉兰都是大陆戏曲名家。李宝春9岁便跟着祖父练功，10岁进入北京戏剧学校，承袭父亲风格，专攻文武老生，做科8年，打下扎实的文武技艺功底。此后，李宝春移居美国，在海外演出京剧，弘扬中华传统文化。1989年，李宝春受邀到台北演出京剧，与台湾凯基会前董事长辜政甫因戏结缘。辜政甫希望能为台湾留下这位优秀的艺术家，有了辜家的经济支持，李宝春决定来台湾深耕京剧，并于1990年成立了民间非营利性组织台北新剧团。2006年，李宝春创立了名闻两岸的京剧品牌新老戏，集成传统精华、名段唱腔、功夫武打，美而不凡。同时融入新的包装形式，比如他一人挑起导演、演员等多角，将京剧与昆曲等其他剧种混搭。今年剧团推出了《项羽和他的两个女人》，就是以传统经典老戏《霸王别姬》为核心进行创新，融入西京的标题和演绎形式，争取年轻市场的青睐。他说，既然要传承，就要做到精准到位，虽有创意但不伤经典。我不磨灭传统精华，好好的学继承，这个旧中有新嘛。所以没有心大概很难推动让年轻演员他的兴致。李宝春的创新从来没有背离京剧传统，十几年来他收获了多个奖项，获得业内肯定。2001年，台北新剧团凭借孙安进京获得上海第13届白玉兰戏剧表演艺术奖，李宝春则成为我国台湾地区首位获得白玉兰奖的艺术家。随着年龄渐长，李宝春最上心的就是对新剧团里年轻演员传帮带。然而在当前的岛内环境下，台北新剧团的生存面临着巨大困难，不仅缺乏资金政策支持，连参与台湾地区戏曲评奖都很难有入围的机会，卖票比演戏更难。工作人员常常给戏迷们挨个打电话宣传演出，年轻演员们一年演上200多场，都无法承担剧团正常的开支。其实也挺辛苦，但是为了坚持，所以我们就一定要继续努力，对，一直努力下去，这样子让它传承下去。
困难并没有吓跑这些年轻演员，更没有让李宝春退却，他更加坚定要留在台湾，保证新剧团后继有人。他每天到新剧团给年轻演员排戏，自费带着他们到大陆戏院学戏，去大陆巡演的时候也一定要给孩子们安排角色。从1991年开始，新剧团年年与大陆京剧演员交流交往，这些年新老戏已经得到了海峡两岸京剧演出市场的认可，巡演邀约不断，也为两岸京剧交流搭建了桥梁，成为两岸文化交流的重要指标之一。第一个阶段是团队的，你剧团来台北演出，社会的交流，一个阶段是近距离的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在这点上台北新剧团是做的最大的贡献。新剧团每周会在台北戏棚演出四场，今晚演的是《白蛇传》，演员中最小的只有19岁，大多已有十几年的学习经历。日本、德国的游客纷至沓来，在宝岛台湾感受中华传统的魅力。The old Asian culture is new for us, but I mean China has a tradition which is thousands and thousands of years old. 我认为这个中华文化要继续传承下去啊，那非常重要。历史是根，文化是魂，走过百年历史的京剧，迎着生生不息的根脉，跨越山海，历久弥新，薪火相传。